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呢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款美的的嵌入式真香啊。之前我在拍摄很多美食节目的时候啊，很多次用到这款真香，然后也被拍到视频里，然后很多朋友们就在问这款真香怎么样呀，用起来好不好呀？就是真香它跟普通的蒸锅用起来到底有什么区别啊？或者说能给咱们带来多大的方便呀？等等等等吧。那今天咱们这个视频呢，我就来给大家讲一下我使用下来之后是什么感觉，是什么体验吧。这款真香也是我第一次使用真香啊，因为以前我们家房子特别小，也没有位置来摆放真香。那当我搬进这个房子的时候呢，就咱们这个厨房有一组高柜啊，底下是一个烤箱，上面落了一个真香，咱们有地方放，所以我就安排了一个真香。当时买的时候也买了个大号的。其实嵌入式真香里面还有小一号的啊，就是没有这么高，可能有减少个10公分的样子啊，这样的。然后我这里面是有2层，其实还可以放1层托盘，只要我有盘子的话，还可以再放1层。它有3个槽，就是使用率高不高呢？我觉得咱们家的这个厨房里啊，这个真香的使用率是真的高，高到什么程度呢？我觉得仅次于灶啊，用它的频率仅次于用灶，你可想而知这个真香的使用频率是有多高。因为咱们中国人的饮食习惯，蒸这个方式是非常普遍、非常常见的。你有时候不做菜，你蒸热菜、热饭用蒸，其实我用它来热菜、热饭用的非常的多。很多人说，哎，你为啥不用微波炉呢？我说实话，我不太喜欢微波炉热饭热出来的那个口感，我总觉得有点不对。我热饭热菜，我还是喜欢用蒸的。相比下面的烤箱来说，这个真香真的使用率太高。我原本以为我搬进这个房子以后，这个烤箱会用的很多，但是烤箱用的并不多。相反，这个真香使用频率确实还是挺高的。我建议大家，如果家里厨房有位置，我觉得放一个真香真的很方便。具体怎么个方便呢？你用锅蒸，你是不是得先把锅掏出来，然后往锅里加点水，放个篦子，然后再把盘子放进去，然后放到灶上开火蒸，蒸多长时间你还得守着，对吧？那这个不必啊，直接把盘子放进去，加好水，按开始设这个时间 ，OK， 剩下的全部交给他，好了以后直接拿出来就行了。我觉得这是它方便的一点。我觉得它最好用的一点就是它空间大，非常能装啊。比方说你蒸个馒头或者蒸个包子什么的，你看2层，这么大个篦子摆2层，那得蒸多少个包子？我觉得咱们家里吃1层就够了啊，1层上次蒸包子，1层可以摆16个，2层就32个包子，那是绰绰有余。你要用锅蒸的话，你得准备，我觉得这么大口径的锅，而且蒸完以后你还得洗锅，哎，这个有点不太方便啊。比方说你家来客人，然后要蒸菜，就比方说蒸鱼吧，或者你要请客什么的，一桌子菜可能多多少少有那么3、4道蒸菜吧，直接一次性放进去。有些人说，哎呀，怕串味儿，其实我觉得蒸这个东西还好，就是直接放进去，效率啊，对吧？3、4道菜放进去，一锅出。之前我们蒸的那个鲳鱼，你放2层的话，一次蒸4条甚至6条，我觉得非常轻松。真香的话，像这种鱼，大盘子放进去就非常合适。如果你想摆的话，你看3层、2层随便摆，挤一挤3层也可以。所以说，像那种真香，比方说一次出3道这个菜，就非常 OK。我给真香加水都加这个净水器过滤过的水，我觉得这个水要好一点，对机器好一些。我觉得容量大，空间大，是它非常好的一个优点。我觉得这一点我非常喜欢。说了这么多优点，那这东西不可能都是优点，对吧？也得有缺点。那缺点是什么呢？那第一点，我觉得我这个真香，它的这个水盒啊，它的这个水盒，我觉得容量不是特别大，而且这个水盒加水还特别的不方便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它漏啊，你看，就是它这个水盒密封不是特别好，它这个水盒密封不是很好，我不知道是我这款真香的问题，还是
还是所有的真香都是这样的，它这个盖儿，它这个水盒的盖儿是可以掀起来的，这就很，就是每次你加水的时候都得一定得端平，然后放进去。所以说，我每次加水的时候，我都不把它拿下来，我直接就抽出来一点，然后直接在这个上面直接往里倒。我觉得加水不是很方便。还有就是它这个加水的频率非常的高，你加满水也就是使用一次，这个里面的水就会用完，挺费水的。然后就是每一次用都要加水，我觉得加水这个过程我不太喜欢。我希望最好是直接接根管怼上去，无线续航，这样免除了这个烦恼。然后加水呢，我每次都是加净水器出来的水啊，因为这个真香它只往里加水没有排水啊，就说明这个内部这样的话，视频的后面呢，我还会给大家再讲为什么要加这个净水器的水。我们先来讲这个水盒，还有一点就是大家比较关心的就是这个清洁打扫的问题。这个清洁打扫的问题，它的这个内壁啊是使用了这个有一个技术，就是鱼鳞一样的这样的一个技术，我觉得打扫起来还是蛮方便的。拿钢丝球一抹，然后抹布一擦，里面就会变得很亮。你们可能要问，是不是每一次用完都要打扫一遍？我是没有。我刚开始用的时候，我比较有这个强迫症，就是每一次蒸完我都把里面擦一遍，然后这样子。然后后来我发现，这样的话自己会累死，所以后面我也就习惯了，不一定每次用完都要擦，因为你蒸菜嘛，那个菜装在碗里，那个里面的汤呀、油呀又不会流出来，对吧？所以说没有必要每一次都去洗，每一次都去擦它，也就是用上一阵子之后，你可以把里面擦一擦。然后还有个让我不爽的就是这里面的这个加热的这个槽啊，这个加热的槽是水先通过一根小管到这个凹槽里面，然后这个凹槽底部加热，所以说这个凹槽里面每次都会有积水。我刚开始也是喜欢用抹布把里面的水都擦出来，让它保持干燥啊。后来就发现你这样的无穷无尽，你会累死，所以后来我也不在乎了，就是基本上用上个10天半月把里面擦一下，就这样。如果说你有这个洁癖的话，或者是怎么样的话，我觉得这个真香可能不太适合你，因为这个里面肯定会有点藏污纳垢，尤其是那个管子有一根管，就是从水箱里面往外倒水的这个管，那管子里你是擦不上的，但是那个位置确实又是每次比较容易积水的地方。然后就是这个真香，每次蒸菜的时候会有，就是它这看这有排气口嘛，它会有这个怎么说呢，就是排出来的一些蒸汽会有一些异味。这个味道是什么呢？就是你上一次蒸菜的味道。就是我记得有一回我蒸了一次螃蟹，我的个天，这个真香后来蒸别的东西的时候，这始终会冒出螃蟹的味道。我有点搞不懂这个螃蟹的味道到底是积攒在哪里，我在里面也擦了，但是还是没有用。如果你受不了这一点的话，我觉得这个真香不适合你。其他的我觉得还 OK。其实酒店呀、饭店里面，他们的蒸菜都是用真香做出来的，不管是酒店的大真香还是咱们家用真香，其实原理都是一样的。我相信酒店的真香也会面临着这些问题。大家去酒店吃饭的时候，不是也还 OK 吗？味道还不错嘛，对吧？这就是我使用真香下来的一个感受吧，一个体验吧。如果是建议的话啊，我建议大家，如果厨房空间够的话，我还是非常建议大家买一个的，还是挺好的。有时候蒸鱼那个鱼有点长，放进去非常无压力。至于费不费电呢？这个东西有个2000瓦，满功率的话还是比较费电的。家里位置允许的话，我还是建议大家买一个回来试一试。还有一种就是微蒸烤一体机，就是它一个机子里面包含了烤箱、蒸箱和微波炉。那个机子适合就是家里面位置比较小，就是一个机子可以省了3个机子的地方。像我们家位置比较大，所以我就分开买2个。我想的是比较有效率，咱们上面蒸菜的同时，下面可以烤菜，这样的话咱们出菜的效率会更高，在很短的时间内可以摆满一桌子菜，咱们以效率为重。那么以上就是我使用这款真香的一个体验了。如果大家想买的话啊，看完了这个视频，你们的心里是不是有一个答案呢？如果家里也有真香的朋友们，大家可以在评论区交流一下使用方面的经验啊。好吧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